今天呢看一看广厦这边开局，还是打他们比较熟悉的跟大邱之间的挡拆，中距离还是非常稳的，因为之前在新疆其实就是如此。但是这是大邱最显著的一个特点，对，特点就是说你看大邱队拉嗅觉也很好，脚下的技术也特别扎实，对对对，是切得非常准。裴东一点儿这球传的妙，两个人之间确实太默契了。对，那广厦是刚才连续利用几次反击，逐渐是把这个分差给拉开了。哦，漂亮，又是一个非常漂亮的协防护框，完成了封盖，处在篮下的位置。还是巴里布朗，好球。那中大邱的中路右手是啊，大家都知道。你想还是广厦手里，注意时间了，这次赛后的补好球，应该是好球，这球应该是有效的。嗯，应该是有效，他们会回，裁判员会回看。嗯，就是反击，两个人之间的配合，漂亮，这个球传得非常漂亮。我就说大邱这种中路快下，嗯，每一场比赛。我们当时教练在看录像看，每一场比赛十几分球，这次出球相对的慢了一些，啊，这就是扣篮了。阿里布朗，还是右手乌云修，你看乌云修的右手，把这个势头给扭转过来，但是往往在这个时候呢，广厦就会把球交到最有把握的球员手里啊。所以说前两个回合。山东队还是一如既往保持这种身体接触，不是说山东队的防守质量突然间提升了。所以看这个高志远啊，包括像现在在场下休息的一波豪啊，上来之后，这种球确实就比较可惜了。你这么频繁的给这个广厦二次进攻机会，而且你自己也没有反击的机会。最重要的是，咱们对越打信心越来。你是二十分球了，今天的最大领先。对，你自己成熟的一面了啊。帮助这些更年轻的队友们渡过难关。大邱尝试一个三分球，继续进，命中率太高了。对，这是今天他的，这个陶汉林、郭凯加一个外援、对，胡金牛，哎呦，关键球啊！这个球太要命了。我从我的视角来理解，你打到最困难的时候，调上来了，好球。那这一球是不是？这上进之后基本上基本杀死了。陈明辉再切出来，漂亮，好球，耐心，是两个人之间啊，咱这个能力，但是能力越强人反倒他情绪控制能力越强。对啊，你看我就说的中路快下的下，